超甜的，看一下。啊，这是脚。我是一只小小小鸟。走音了，终身跑调。还要有两句。想要飞呀飞，却飞呀飞不高。过。那第二个，还第二个。啊哇！我们的大中国呀！我们的大中国呀！啊，好大一个家！你不能上一个再一个掉，上下一个就掉，降了八个掉不行，回去，我都震惊了。甜。甜蜜蜜，哎 ，OK 的。你笑得甜蜜蜜，这是吗？蜜蜜，好像春风开在春风里，开在春风里，在哪里见过你？你的笑容中，哎呀，我花一时想不起。不甜，太甜，我甜，超甜的，看下一个。回去，我很甜，求你了。我很甜，求你了。好，来伸。马，五四三二一，没有想到垮在了周身，打了蹦把他蹦了，你挑着担我，谁来爱我？下场，因为太甜了。接下来了，大风车吱呀吱溜溜的转，啊，风景，不对，错了，好看，错了，哎呀，好吧，几个字？你四个字，一个节目名字，一个节目名字，你参加过的节目，我参加这个节目，对，四个字，当打之年，歌手。我们台的七个人参加歌手当打之年，吉克隽逸，对，当打之年，歌手，歌手原来叫什么？歌手，吉克隽逸，歌手是对的，这是对的，是，还有四个字，当打之年，啊，这个好笑的，我，大喇叭。什么大喇叭？什么歌手？你是什么样的歌手？我什么歌手？我是四个字。四个，我是歌手。我是歌手。好，我是。你四个字。四个字。唱过的歌，歌名。四个字。你我大喇叭。唱过的歌。四个字，我唱过，对，我唱，不能演，走向子夜，讲这样，好，聪明，几个字，四个字，你不要喊，一个动画片，国产动画片，大鱼，四个字，大鱼海棠，白色缘起，哪吒，大脸猫，喵，四个字，四个字。大脸猫喵，结尾，他掏出一把枪，叭叭叭。黑猫警长，几个字？六个字。古装神剧，暑假，什么东西？重来。暑假，重来。就会播这部剧。重来。对。重来。暑假就播这部剧。重来。是你猜他，他猜你。我来说，暑假，我读的，就会播这部剧，播这个剧。慢一点。然后，人物就这样。不能演。不能比划。许仙。《射雕英雄传》吗？许仙看上了谁？许仙，《白娘子传奇》。漂亮。几个字？五个字的歌名，周杰伦。要结婚。对，要结婚。结过了。人名。五个字的歌名。五个字。爸爸的爸爸。对，爸爸的爸爸叫爷爷。五个字的周杰伦的歌名，爷爷。放开我，爷爷。爷爷。爷爷。对，爷爷。接近了。
爷爷，对，结婚，歌名，过。周深，真的吗？周深他自己不知道他的那个啥。深深，你不要紧张，好不好？你有优势的。我以为是开玩笑，真的是我跟海涛吗？你没有压力的，因为海涛面积大，你怎么扔就好容易扔中啊。你根本随便秒杀他了。万一我力气小扔不过去呢？没关系。那我是不会下手软的。哎，放一句狠话，涛哥，我让你看到我怎么在你的海里掀起浪涛。哦、啊？什么呀？来吧，吓坏了，周深。看看我的水有多深。好，看，开始。扑过去，周深。啊，你的走，哇哇哇哇哇哇哇！抢盾牌！哎呀哎呀！抢盾牌，抢盾牌！好的，周深，快去拿盾牌！回来！呀呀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给给！哎呀，好厉害啊，接着！小心，小心，小心！周深扔的，盾牌用上，盾牌用上，周深，对对对，这还是用的。哎，好，涛涛，你直接拿那棍打在他身上就行，你都粘自己身上。轻敌了，你在干啥？我能在这多一点，冲冲冲冲，快快快快快，抓紧时间。刚才嘚瑟，然后来了之后发现人家挺厉害。我用后面走，周深。对。出来你！哇哇哇哇哇哇哇！这个方法好哎！海涛，把他拖过去，把他拖到黑块吗？大哥提醒了我们，别过去，你赶紧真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！好心酸，你回不来你就别见我们。这真是亲子时光。对对对，把他弄开，弄得越远越好。周深，对了，聪明能弄开，弄散，弄散，弄散他。